实践中华杯棒球锦标赛全国总决赛国小组的比赛，今天在台北市立棒球场举行开幕式。参加比赛的北区自强队、中区光复队、南区古山队跟东区花莲荣工队都参加了开幕式，由中华日报董事长肖志成主持，中华民国棒球协会理事长谢国成也应邀致辞。在开幕式以后，教育部体育司长蔡敏忠并且为第一场比赛开球。开球以后，就由北区台北市自强队出战东区台中市的光复队。台中市光复队拥有很丰富的比赛经验，而且全队平均身材最为高大。相反的，北市自强队身材比较矮小，光复队击出一次全垒打，以8-0击败北市自强队。第二场由最被看好的高雄市古山队出战花莲荣工队，古山队也击出了一次全垒打，以4-0胜花莲荣工队。今天这两场比赛都吸引了很多观众。明天从1点钟开始比赛，本公司要做彩色实况转播。